马上要来访问一下老婆口中的林董，林董你好，主持人好，张董，张董，恭喜致胜了哈！对对，我没有那么厉害，我没有当董事长。欢迎回来了哈！好，致胜来谈一下了哈。好，那今天的第一个打席呢，你就从朱卫民手中敲出了2分打点全垒打，是不是？来谈一下这个打席呢？其实这个打席3垒有人嘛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想办法看高的球，把它，因为内野防守圈也拉到后面，所以只要你击到球在2游，就有机会得分啊。那我也没有想很多，只想说高的球就全力往天空打。对，全力往天空打就对了。哎呀，就刚好巧合靠过了，很巧。对啊。不过你今年其实面对朱卫民一直都有不错打击成绩。这支全垒打也是你本季从他手中打出来的第2支了。那究竟在投打之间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微妙的关系？为什么说你今年好像打朱卫民、打小朱特别的顺手？可能是同学的关系吧。可是也不常联络啊。哇塞，林董讲话好风趣哦。这同学，但是不常联络。对啊。但是还是从他手中敲出全垒打的，对。好，那。林董来谈一下了，林致胜来谈一下了哦，就是因为我知道你的伤其实不算是很轻啊，还蛮严重。因为我上礼拜问教练团是说，如果说站久的好像会有点不太舒服，那是不是这个机会跟喜欢你的球迷把这个伤势简单来再说明一下？其实我这个伤势因为有照核磁共振，然后核磁共振，核磁共振，因为我站久的时候，我的腰就是髋关节上面一点点，就整个都会酸掉。其实只要在发炎，可以就是每天的比赛完发炎可以维持，就是给它控制下来的话，其实不会影响到隔天的比赛。是，只不过是在热身前真的要做比较长的热身为了要给它放开这样。是，对啊。好，那今天比赛结束之后，现在身体上的感觉是如何呢？因为你今天毕竟也打了一整场。对啊，我就是腰好酸。对，腰很酸是不是？就可能2军的比赛跟1军的比赛其实张力是不同。对。因为我上礼拜4我也是打了一整场2军的，就感觉没有像这样。然后今天打一整场，感觉真的很像打5场，感觉在2军了。一场像打5场那种感觉，对。对。好，所以我们简单问林致胜就好了哈。好，那大师兄接下来要问的问题就是，这段休息的期间除了你会在2军比赛之外，我比较好奇的是这段期间的休息或这段期间都在做些什么呢？其实，在前2个礼拜，我都还没有开始跑步，就是先做肌力，然后先把发炎的东西先降下来，然后再来做那个髋关节的活动，然后再做一些肌力来加强旁边的肌肉，这样。是。对，在这2个礼拜都做这个，然后像这个礼拜就开始动，然后跟2军一起动，然后跟2军一起比赛，慢慢的把感觉找回来，这样。对。好，这是最后一个问题了。好。赛前的这个大师嫂了就是你老婆呢，讲到说为了庆祝这个林董回来1军呢，特别拿了2个三明治给我们，最后30秒让你可以打三明治的广告时间，来 please。其实观众朋友看，如果你们愿意来高雄棒球场看我们比赛，要打全垒打，一定是买1送1，从今天开始，从明天开始，我会跟我的财政部长讲一下，就打全垒打之后买1送1，对，从明天开始，对，从明天开始，只要是陈俊文的比赛，是。我说了算啦。对了，不然你是董事长啊，他是董事长夫人啊，当然是董事长说了算。管钱是他。管钱是董事长夫人就对了。好，不过我最后加问一个问题啦，我知道你很酸，最后一个问题。好。这个是帮很多球迷问的啦，我一直可能没有时间问你。你究竟就说你们做这个碳烤三明治你之前有没有试吃呢？就是品管啊试吃，有吃到吐吗？有，真的有一次就是刚开始在想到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就是球季前，然后我老婆就讲说要不要做看好玩而已啦。我说好，你做啊，你只要觉得有事情做就好，就一天就是吃7、8个啊。然后就是几乎1个礼拜每天都会试吃啊，然后看到就会想吐，像我现在就不想上心啦。对啊，好啦，没有关系啦但好吃最重要的，也恭喜林董了，刚回来呢就帮助球队来赢球，谢谢林致胜接受我们访问，谢谢钟娟，谢谢张董，还在那边张董。